10年前的深秋，横店的一个片场里，一具尸体安安静静地躺在地上，连正脸都没被镜头捕捉到。盒饭发到他手里的时候，早就凉透了。谁能想到，10年之后，这个连名字都没人记住的路人甲，会因为一个吻，让全网喊他一声王老师。他叫王浩真。今天我们要聊的，不只是他一个人的故事，还有一个9岁年龄差的组合，怎么在短短2个月里，把整个短剧圈搅得天翻地覆。先说说王浩真这10年都经历了什么。古装剧里，他演没有台词的路人甲；现代剧里，他是负责推动剧情的工具人。有一场戏，他要演一具尸体，躺在地上一动不动，摄影师根本懒得给他一个正脸镜头。这种日子，他一过就是10年。你说真的会有人熬得住吗？说真的，换成别人，可能早就转行了。而就在2025年10月，一切开始不对劲了。22号，他的7号典当行上线；24号，归途有期紧接着播出；27号，岁岁淮安定档上映。3天3部剧，观众都惊了，纷纷在评论区问王浩真是不是住在剧组里了。你们不知道的是，这种高强度的曝光背后藏着他10年积累的真功夫。拍《归途有期》的时候，他要演一个1936年在巴黎的华人商会领袖，为了这个角色，他花了整整3个月练法语，台词流畅到观众都以为他是母语者。到了岁岁淮安，他白天演一个用0.3毫米钻头修复瓷片的文物修复师，为了贴近角色，手指被胶水沾掉一层皮，他都坚持不用替身。这样一个较真到近乎偏执的男人，遇上了一个刚出道没多久的新人小花翟一莹。翟一莹02年出生，圆圆的脸蛋没有一点医美的僵硬感，很多网友说她神似郑和惠子，属于越看越舒服的类型。但真正让她在短剧圈站稳脚跟的，不是颜值，而是她的控场能力。据说在岁岁淮安片场，王浩真一皱眉，气氛就开始紧张，翟一莹一句语 quote。王老师，你皱眉像极了我爸催我相亲与 quote， 直接把 NG 了3次的戏份救了回来。这个细节需进一步核实，但从2人后续的合作默契来看，这样的相处方式确实说得通。好，背景交代完了，真正的核心从岁岁淮安这部剧开始。男主宋怀川是女娲一族唯一的男性继承人，女主许穗安是一个身患绝症的大学生。一次意外的救赎中，许穗安救下了被下药的宋怀川，反而被咬伤了颈部，2人就此结下血气。这种设定直接颠覆了短剧圈常见的霸总套路。结果呢？这部剧还没播，预约量就突破了113万，开放2小时，直接锁定超过12万观众。上线首日，热度冲到6960万，3天播放量破了3亿，豆瓣开分8.9。你敢信吗？一部短剧能让弹幕多到服务器都卡顿。而就在这个时候，另一件事发生了。有一场戏，剧本原本要求王浩真展现霸总气场，他却临场把台词改成了语 quote， 我养你啊语 quote。播出之后，语 quote， 王浩真爹系男友语 quote， 直接冲上热搜。如果你也觉得这2个人的合作不简单，记得点个赞，让更多人看到这个故事。事情开始变得不对劲，是从这里开始的。翟一莹也没闲着，她在道具上做起了文章。她坚持要求男主在第8集必须穿一件旧毛衣，理由是语 quote， 粉丝说他穿旧衣服最像活人语 quote。这种对生活感的执着，反过来也让王浩真特意跑去咖啡厅观察精英男士的袖扣动作，就是为了避免角色陷入油腻套路。你们不知道的是，这种细节上的较真，其实比任何工业糖精式的甜宠戏都更打动人。路透图里，王浩真会很自然地伸手，帮翟一莹整理歪掉的发饰，这个动作比刻意的拥抱更让观众心动。有网友直接在评论区喊话，说民政局我已经搬过来了。岁岁淮安的成功只是铺垫。2大作品紧接着来了，亲完就跑，周医生把他拉黑了，也就是后来大家更熟悉的南撩。这一次，2人饰演一对离婚后又重新走到一起的欢喜冤家。翟一莹演的设计师苏婉，独立又清醒，离婚后一心扑在事业上，面对前夫的纠缠，带着疏离和倔强。王浩真演的顾衍辰，前妻傲娇嘴硬，明明心里还惦记着前妻，却死活不肯低头，
后期直接化身追妻狂魔。没有人预料到这部剧里几场吻戏的张力会把两人的实力展现得这么淋漓尽致。剧中还有一条支线，翟艺莹饰演的自由摄影师关之，在新疆旅行时对王浩真饰演的心外科医生周渠清一见钟情。他笑起来眼里带光，直求告白也不显得莽撞。而王浩真饰演的冰山医生被强吻之后愣在原地，耳尖泛红，转头就把联系方式拉黑了。这种反差萌直接把纯情克制这4个字拉到了满分。评论区告诉我，你更喜欢哪个版本的他们？是血气相认的古装 CP， 还是追妻火葬场的现代 CP？ 直到多年后，也许大家才会真正明白，这一切远远不是简单的营销捆绑。短剧圈现在流行的是速食 CP， 人气一上去就赶紧捆绑消费。但王浩真和翟艺莹偏偏没有走这条捷径，他们用2部完全不同类型的作品，让观众自己得出结论，这对 CP 值得一直追下去。换作是你，如果一个人愿意花3个月学一门外语，只为了一个配角的几句台词，你会不会也愿意相信他对待感情的态度同样认真？9岁的年龄差，在他们身上反而成了互补。翟艺莹的灵动中和了王浩真的成熟感，她的稳重又放大了她的娇俏，两人笑起来嘴角的弧度都有几分相似，这种细节比任何炒作都更有说服力。岁岁怀安之后，翟艺莹提名了金花瓣最佳新人，粉丝涨了200万。王浩真则拿下了古装大制作《凤归巢》的男2号。10年龙套换来的是真正的机会。说真的，一搭铺垫，2搭爆发，这样的组合在短剧圈真的不多见。有知情人士透露，两人下半年可能还有第3次合作，具体消息需进一步核实，但从目前的热度来看，这对 CP 显然还有更多故事可以讲。3个道理送给今天还在坚持、还在努力的你。第一，10年的路人甲并不可怕，真正可怕的是在机会来临之前先放弃了自己。很多人只看见演员一夜爆红，却很少有人愿意去了解那些聚光灯背后是无数个默默无闻的日夜，是一次次被拒绝后依然认真打磨每一个角色的坚持。没有哪一份努力会白费，也没有哪一次认真会毫无意义。也许成功会迟到，但它往往会奖励那些始终没有停下脚步的人。第二，真正打动观众的 CP 感，从来不是刻意营业出来的甜，而是那些不经意流露出的真实细节。一个下意识整理发饰的动作，一句为了角色反复修改的台词，一件穿旧了却始终保留的戏服毛衣，一个眼神，一次停顿，都比千百次刻意制造的话题更有力量。因为观众真正喜欢的，从来不是表面的糖，而是真诚，是默契，是彼此成就的温度。第三，也是最重要的一点，这个世界从来不会辜负那些愿意较真到近乎偏执的人。无论是演员、导演，还是每一个为了梦想默默努力的普通人，真正拉开人与人差距的，从来都不是天赋，而是那份愿意把一件小事做到极致的态度。当别人选择将就时，你选择认真；当别人选择放弃时，你依然坚持。也许过程很慢，也许暂时看不到结果，但时间终究会替你证明，所有的坚持都有意义。愿正在看视频的你，也能带着这份热爱和执着，继续走好自己的路。因为总有一天，你今天所有的努力，都会成为未来最耀眼的答案。我们下期见。